朋友，再见，再见，祝福你永远快乐。欢迎回到第54届电视金钟奖颁，哎呦，哎，各位综艺人，哎，主持人，主持人，这是什么声音啊？是燕子啊！哦，来哦，来哦，哎，陈哥，陈哥，百万小学堂，谁能比我强？对吧？对了，对了，啊，碰狗，记得一定按门铃，因为这个很久远。打啦，你打啦，我是一百啦。哇，玛丽亚，我要问你哦，七鸟计中国派，耶、yeah! ，没有错啊，但手势是这样，没关系，你年轻人，好，请坐。哎，八玉，好性感，好彩头，有看头，对了，有点黏，又不会太黏。谢谢不同世代的综艺人。以上这些口号，无论是来自广播、广告、电视。他们都有一个共同的主人，也就是终身成就奖得主。欢迎引言人卜学亮，亮哥。大家好，我是凡走过必留下痕迹，本人比电视上帅很多的阿亮卜学亮。谢谢。刚刚我们听到很多小燕姐主持过的经典节目的 slogan，我特别保留了一个，我想邀请现场的贵宾跟我一起来 super 一下。哇，尤其宪哥，我们老老超级星期天 super。好的，现在就让我们欢迎金钟奖第54届终身成就奖得主，永远的小燕姐出场，也欢迎我们的颁奖人文化部部长郑丽君女士上台。小燕姐特别要我谢谢大家，这两天 hashtag 一人一张小燕姐在各大社群平台发烧，谢谢业界的艺人朋友、幕后工作者，甚至是粉丝。小燕姐说她看得非常感动，知道有这么多人爱她，谢谢你们，小燕姐爱你们哦。也谢谢部长，谢谢部长，特别感动。哎，来来来，我们来拍一张好吧？好好好，我们一起来拍一张，借我们一点时间。对对对对，好，因为你一直主持，我们没办法。好，对对，我们31年的师徒情也真的在演艺圈创纪录了。谢谢小姐。你知道的吗？我们这个是与爱的距离。我们站在一起跟大卫，大家在一起就是超级同学会。哎，我们在综艺界玩很大耶。哎，你娘的孩子就是我的孩子。人生在这个重要的时刻，我想我应该，我最应该跟一个人来分享这个奖，因为没有他，我不应该会得到这个奖。但是他从来不愿意上我的节目，让我们来欢迎他好不好？我的娘！欢迎94岁的张妈妈。张妈妈从来不上小燕姐节目，但今天真的必须同台了。各位朋友，我们给最美丽的，我再说一次，94岁的张妈妈。共享荣耀。谢谢，我有一个很漂亮的妈，谢谢她在我2岁的时候就带我去看电影，就让我去看很多的话剧。谢谢她4岁的时候，因为嫌我吵，就把我送去练跳舞。谢谢她，谢谢她在我小的时候，她是一个大小姐，陪着我去拍戏，她很受不了，希望我赶快不要拍了。其实我更谢谢她。她是一个 EQ 非常高的新妈，在我20岁以后，她就不再过问我的事业。她说：“你自己这么爱，你就自己去做吧。”她从来不管我演什么角色，也不管我拿多少钱。她甚至告诉人家我不爱看电视。
他比较认识寇世勋。但是我知道，其实我妈，她只如果觉得我演得不好，她不想苛责我，她也不愿意人家说我不好。但是我好的时候，她也不希望我太骄傲。娘，谢谢你哦，不谢。其实妈，我觉得今天这个奖，我觉得我爸爸是最高兴我得到。爸爸，因为我答应我爸爸，我遵守了我的承诺。我跟我爸爸讲，我今年一届不会变坏。我爸爸说，你要重视你的职业，你要做一个被人家尊重的艺人，你要受人尊重，其实你就要自重。你要不迟到不早退，你不要要求别人，但是你要把自己做好，不要锦上添花，要雪中送炭，要做一个好艺人，好吧？而且我答应你要把妈妈照顾得很漂亮，我做到了。大妈妈，女儿话讲太多了，你要不要讲一句？没事，今天超时都算我的啊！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，怎样？啊，喜爱小燕。哎呦，说得好！谢谢，谢谢大妈妈。我先下去了，你先，你慢慢表演啊！我没有表演了，我也要去。大妈妈说：“你慢慢表演哦。”我觉得我忘了一件事情，很重要的事情，各位观众朋友，各位我们的同仁，我们可爱的电视工作同仁，我今天要跟你们好好说再见，我们有缘再相见。朋友，再见，再见，祝福你永远快乐。哎，走音都一样，不容易吧？谢谢，恭喜小燕姐。忘记你了。